的美食，而是有很多好吃的美食我们都没有挖掘到。你要心中有一个这样的概念，我想吃的这道美食，我必须得吃上瘾，就这个感觉。阳里面不让人吃饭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李。成都的文亭商贸街老一中对面，这真是我的母校。哟，拍照了他俩，冷吗？穿的呀，馅饼。大爷，好多呀。我要这个刚出来的都吗？可以。听说恁的馅饼都列到3千人了。对。甜辣好像是安徽的吧？对，安徽蚌埠的。在蚌埠我都没喝甜辣了。一看大哥就是经常过来吃的，一来就知道哪上的味儿的。10块，哟，搁那高，1米几啊？1米75，还能给我差不多俺俩。今天出门有点仓促，忘了系腰带了。一看就是老店。你好，麻辣刀削面，特别辣的那种。先能吃辣啊，12。这是必备黄鸡馅饼，这个饼在陕西也有了，你可以尝尝。好吃，豆皮辣辣的，特别的香。我给大家说一下，豆皮的灵魂是吧？加那个醋，稍微淋点，哎呦，多了。真的别有一番风味，特好吃。这个叫砂锅刀削面，要的这种爆辣的。哇，过瘾！有它的这个醋可以，这个醋的酸度大概就在3点几左右，放上去，多放一点。一点不夸张的跟你说，所有的灵魂都在这个醋上面了，放上醋完全不一样。辣椒交给，再来点醋，OK。我的人生中第一次吃砂锅的时候，就是以前咱陕西老西关街的时候，那个地下野那啊，有一个这种砂锅，中间不知道过了好多年，那个店不干了。真好吃！一个砂锅，再配上一个饼，绝配的，太好吃了！清椒鸡柳，太拿捏你的味蕾了。越吃越好吃，越吃越香。把这个饼泡在里面。不辣又好吃，外面这么冷，就这个感觉。来上一口砂锅，辣头上头，辣下头。来上一口我的甜辣辣，尝尝。茉莉味的，好喝。开个盲盒，应该叫牛肉鸡柳。好吃啊，特别的香。再给大家说一下，3鲜有了，你可以去尝尝。泡在里面，哇，牛脸是屋里满了，一泡，1、2、3，拿起来。哦，嘴里边冒火，哇，不行了，受不了了。跟你们大理吃完了有的，尤其是外边这么冷的天，来到这个地方，脸上有碗砂锅，特别的舒服。它这个砂锅其实说实话，给你的经验感不是那么大。我感觉的话，就是你口味重一点，一定是爆辣，特别辣的那种。多放醋，吃出来特别的棒。它这个醋是真好吃，真的，家里面你可以尝试一下。3个馅饼加上1个砂锅，22。这是啥地方？这回没贴条，陕西跟成都一样的，路边停车。